我本身自己是 engineer， 我吃了这个以后哦，差不多是头三四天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很累，我觉得我自己很累啊，就平时下午也是要睡觉啊这样子，但头三四天，然后头三四天的时候哦，排便也是很顺畅，而且哦排便出来哦就是黑色的，黑色啊，还有好像黑油酱，它是好像黑油酱，好像 liquid 酱。啊，又有漏头，又没有这样子，头三天啊，之后我感觉到很好啊，身体也是轻了两个 kg 在一个星期里面，哇，哇哇然后呢，我觉得吃太多好量，天，然后之后那三天过后呢，之后的一个星期哦，就感觉到自己很 energized， 很精神。很精神了，哎，没有这样容易累，因为有时候下午的时候啊，就很爱睡觉这样子啊，啊，所以跑外面的时候，我知道，哎，不用喝咖啡，也不用喝啊，提神啊，不用再提神了哦，因为我一直有喝咖啡的习惯嘛，之后我就不会喝咖啡了，哦，所以一直精神到晚上，哇，感觉到很好，而且哦，对，然后一个星期过后，我又想到，哎，皮肤光滑亮，比较滑了。啊，哇，这个真的是很累哦，所以哦，啊，平时觉得很累的朋友应该要服用我们的 Live Call。你今年几岁？我今年了，大概十五。哇！啊，好，我的分享到此，谢谢。